人家小朋友都没有，只有我有。对呀，那我考上清华呢？那我妈妈就会为你很骄傲呀。我上北大呢，也会很骄傲的。那我考上地瓜呢？啊，考上了地瓜，考上了地瓜。如果你把地瓜烤得又香又软又甜又美味的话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，也会为你骄傲的。以后我就当个烤地瓜老板。恭喜徐果果有了新的愿望。